经常有粉丝私信问我，他说：“哎，我按照你视频中的方法已经调试了，但是这个变速器我调的时候还是上不上去，或者说下来的时候不顺，到底是什么原因呢？”今天我就给你说透到底是什么原因，以及我们如何去排查这个变速器的问题。首先，第一个，我们如果是在上下的时候它下不顺，首先我们先要保证什么呢？第一，尾钩和后拨它是正的，没有变形。然后其次，我们再检查一下我们的线，就是线管里面会不会比较卡，或者是线里面比较不顺，它导致我们下来的时候或者上去的时候它不顺，或者说手感特别的紧。那么其次，我们再检查一下我们的限位螺丝，就是我们小齿轮的限位螺丝以及大齿轮的限位螺丝，它会不会顶得比较多。在这里我们举个例子，比如我们在小齿轮这里，我们把这个限位螺丝，然后顺时针的多扭一点，让它往里面多顶一些，那么这个时候它可能就会出现，我们即使变了速以后，它同样是下不来，或者是说它会出现什么情况呢？就是类似于像这种情况，它想下又下不来，或者说下的又不快，就这种情况，看到没有？它下的又不快，而且还有杂音，那么这个时候很有可能就是因为你的限位螺丝扭得多或者扭得少。我们可以怎么样调呢？我们调的时候边转动的时候，比如我们这样子，先边转动的时候边去调整它，看到没有？边转边转边转，再调螺丝。好，下来了以后，我们仔细听一下，现在有杂音，哒哒哒的声音，对不对？我们继续扭这个螺丝，让杂音消失，再逆时针扭，好，再扭一点，再扭一点。这个时候我们只是调整了小齿轮的限位螺丝，让它下来的时候能更顺，并且它也没有杂音。如果你的最小齿它出现有哒哒哒哒哒哒的声音，就是你先检查线有没有拉好，其次就是你的限位螺丝是不是顶多了或者是顶少了，它都会导致有哒哒哒的声音。那么其次我们再把它编到最大齿轮上。当我们的后拨调到飞轮的最大齿以后，它可能第一上不去，第二转动的时候它链条有杂音，或者是说有跳齿的情况，就类似于像这一种，它想跳跳不上去，而且还伴随有很多的这种杂音。那么这个时候很有可能是因为你的限位螺丝它顶得比较多，导致后拨它推不到位置上去，从而链条是挂不上去的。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重新的调整一下这一颗最大飞轮的限位螺丝，我们逆时针的去扭一点点，然后让它能够变得上去，以后它就可以了。好，我们再用手稍微的推一下它。好，这个时候上去了，对不对？上去了以后，我们还要反复的去检查一下，我们推到底以后，看一下中间导轮和最大齿轮它有没有在一条线上。其次就是链条在推到顶会不会掉出去，我们再观察一下，让中间导轮和最大齿轮成一条直线。好，我们扭一下这个螺丝，我们观察一下，好，让它成一条直线上面去。好 ，OK， 现在它已经在最大齿轮上了。我们先退一两个档位，好，退一两个档位以后，我们再用手去推它。还记得我们之前拍的视频吗？在最大飞轮上的时候，我们用手直接推后拨，它就可以上去，看到没有？这样子，我们反复的去测试它，看一下会不会掉出去。推到最大不会掉，推到最大不会掉，推到最大，好，它掉出去了。掉出去了以后，那就说明是我们的限位螺丝顶的有一点多。我们再来看一下，推到顶，好，推到顶了以后，它这次不会掉出去，再推不会掉，再推不会掉，再推它可能有时候会有一下它会掉出去。好，看到没有？好，看到没有？这个时候它就掉出去了。掉出去的原因是什么呢？这个时候它掉出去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最大齿轮的限位螺丝它没有顶住，后拨太往轮组内侧靠了，导致后拨它掉出去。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先把它变回来。好，变回来了以后，我们再用手把它推到最大齿轮上。OK， 我们再用手推住它，然后观察一下中间导轮和最大齿轮的一个位置，然后我们再顺时针的把最大齿轮限位螺丝扭一点点，让它多顶一点点就可以了。好，接着我们再来观察一下。好，推上推，好，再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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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反复的去变它，观察一下它会不会掉出去。我们通过刚才的演示，如果
最大的飞轮上面链条会掉出去，我们就通过最大飞轮的这个限位螺丝，我们去调整它，让它不要掉出去。这个就是我们通过最大齿轮和最小齿轮的限位螺丝，让它在最大齿和最小齿能够变速的时候上下更加顺畅，其次不要掉链掉出去。在前2天还有一个小伙伴问了我一个问题，就是我这个螺丝怎么扭它都没反应，我怎么扭它都好像不对啊，我也看了你的视频。那么这个时候什么情况呢？就是我们的限位螺丝，你必须要把链条挂到最大或者最小，它才会起作用。比如我们把飞轮推到最小的档位上面来，我们扭小齿轮的限位螺丝，顺时针扭也好，逆时针扭也好，它都是会动的。接着我们再把飞轮变到最大的齿轮上面去，我们扭最大齿轮的限位螺丝，我们不管是逆时针扭也好，还是顺时针扭也好，它都会有反应，因为螺丝它是顶住的。有什么情况下它扭这2个螺丝是完全不起作用的？我们把档位往下退一点点。什么时候限位螺丝是不起作用的？就是我们的链条没有在最大齿，也没有在最小飞轮上，而是在中间位置，我们的螺丝顶不住。这个时候，不管你是扭小齿轮的限位螺丝，还是扭大齿轮的限位螺丝，它是完全没有反应的，因为它根本不起作用，它顶不住，它螺丝的长度不够。这个时候，你不管你扭哪一颗，它都是没有反应。所以说，一定要记住，我们的小齿的限位螺丝一定要让链条挂在最小的齿轮上，它才会起作用。那么如果是我们调整最大这个飞轮上面的时候，必须要把链条挂到最大齿轮上，这个时候它的限位才会起作用。接着我们来说一下日常粉丝提问的张力螺丝问题。张力螺丝它不仅是管链条的一个张力和弹性，它还管着什么呢？就是链条的一个包裹性，就是包裹角度。当我们使用久了以后，飞轮的齿间可能会有磨损，链条可能会有磨损。如果说它的包裹角度像这样子，包裹的不够多，它包裹的不够多以后会有什么情况呢？第一，踩的时候它会跳齿；其次，它变速的时候不会顺畅，因为它包裹的不够多的时候，我们就会感觉到，这个我怎么调，不管是调微调也好，调限位也好，还是调什么也好，它这个上去的速度始终不够快，就总感觉好像是慢半拍一样。张力螺丝怎么样调整才算合适呢？我们把飞轮变到最大齿了以后，我们就观察中间这个导轮和飞轮齿间它的一个距离，大概保持在个1厘米或者是1厘米多一点点的位置就可以了。但是这个的话还是根据自己的变速器情况来，有一些可能在8到1毫米，有一些可能0.5，甚至有一些是1到1.5厘米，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来调整就可以了。我们的后拨、限位螺丝、微调螺丝都已经调好的情况下，它还是出现上下不顺的情况，就是你检查一下线够不够顺畅。其次就是张力螺丝让链条的包裹角度够不够，链条包裹的角度越多，它上的时候就会越顺。但是请注意，包裹的角度一定不能太多。如果后拨包裹的角度太多，它可能会出现链条没有张力，然后其次在中间导轮可能还会碰到车架，像这样子，它就是一个非常错误的调试。所以我们尽可能的让链条它保持一定张力的同时，链条的角度包裹性还能够比较完美就可以了。最后我们再回答一下这几天粉丝提出的微调螺丝问题。微调螺丝只要我们的限位螺丝、张力螺丝、尾钩这些都是正的，我们就通过微调螺丝来调整链条上下的一个快慢。请记住，微调螺丝调整链条上下的一个快慢还有精准度。比如我们在调试的过程中，这样按了以后，看到没有？1档、2档、3档、4档、5档、6档、7档、8档。好，这里往下退，1、2、3、4、5、6、7、8。好，我不知道细心的小伙伴有没有看出一些什么问题，就是我们刚才往上变的时候，它速度有点偏慢，但是下来的时候，它速度其实是蛮快的。那么这个时候它变速虽然是比较精准的，但是我们认为它这个变速不正常，因为什么呢？上得慢，下得快。我们就让什么呢？微调螺丝逆时针的旋转，把线稍微收紧一点点，然后让变速器上下达到一个均匀的一个程度。我们再来看一下，这里1个档、2个档、3个档、4个档、5个档、6个档、7个档、8个档。好 ，OK， 下来1、2、3、4、
5、6、7、8。好，当我们调到这个程度，它上下的时候都比较顺畅、比较均匀，才算是可以的。其次，如果我们的张力螺丝拉得过紧，会出现什么情况？好，我们把这个张力螺丝多调一点点。好，拉得过紧了以后，注意观察一下，这里1个档，对不对？2个档，好，出现跳齿，还多跳了1个档。好，3、4，甚至我们都直接这个变速器看到没有？它就变得太多了以后，我们在最大飞轮上下来，它下不来了，因为线给它拉住。我们往下先变看一下，这里1个档对不对？1个档，2个档，好，2个档跳不下来，3个档，好，3个档才跳1个档，好，再往下变。这个时候它就出现一个问题，线拉得过紧了以后，下的时候下的不顺，其次它下不到最小档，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调整微调螺丝，我们在边转的过程中边去扭微调螺丝，它就自然而然的下来了。好，这个时候我们再变一下，这个时候我们再变一下，1个档，2个档，这个时候可以听到它有杂音，哒哒哒的声音，我们调整微调螺丝，我们去调整把这个杂音给它消除掉，听到没有？是不是就没有了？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再往这边扭，杂音出现，对不对？哒哒哒哒哒哒哒的声音。好，我们顺时针的扭，把杂音消除。好，现在它的杂音就没有了。然后最后我们检查一下变速，下的时候有点慢，再扭一点。最后我们给大家总结一下后波的调试，我们不能只看一个问题，我们要整体的分析线位螺丝有没有调好，线管里面有没有过紧，有没有卡卡的，其次是张力螺丝有没有调好，尾钩有没有正，最后我们再来调整这个微调螺丝。我们自己在家排查的时候，我们应该先排查尾钩后波有没有正，其次是线位螺丝，然后再其次是张力螺丝，最后我们再来调整这个拉线，看一下拉线它有没有过紧或者过松，或者是让它变速不精准。好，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视频。喜欢我的视频，记得转发。